现在的车真是 bigger than bigger。 嘿，那是，你肥宅快乐着，汽车也膨胀啊。小金，帮我订15个全家桶，2箱可乐。哦，送办公室吗？就送这儿，用炸鸡砸死他。别，太破费了。说真的，汽车确实一代比一代大，现在的紧凑级轴距能赶上10年前的中级车。数据看是这样，七代高尔夫比第四代长了106毫米，宽了64毫米，六代 Polo 比第五代还敦实。你看看第一代高尔夫和七代的差别，这是宝马三系一代和六代的对比。哎，市场需求嘛，什么 Q5L、320Li、奔驰 E， 不都是中国特供加长版？限购的城市增加，二胎家庭也越来越多，不买个 SUV 大七座，怎么带一家人出门？就是消费升级，国人追求大空间，车厂就跟着造。你这是印象流，福特嘉年华30年间拉长了404毫米，重了300公斤，跟中国消费者没啥关系吧？需求是一方面，另一方面车企不断提升碰撞安全技术，让车身结构和长度更合理，一旦发生事故，在更大的车里，车主的存活几率相对更高。超哥说的也有道理，谁不想坐着舒服，配置多，更大的车开出去有面子，而且满街都是高人大长腿，车能不加长吗？就你们俩这高度，在男性世界里怎么换？肤浅。第五代奥迪 A6 在国内加长轴距，结果车顶曲率变了，没法配天窗，而且有些车外边看着变大，里面的空间其实没什么变化。除了消费者和技术升级，还得考虑安全法规的推动。你看看上世纪80年代卡罗拉的车门啥样，现在的多厚，因为以前不用做侧面碰撞的测试，现在就得结构加固，装防撞梁，加粗 AB 柱，留出缓冲空间，整车肯定越来越饱满。你说这个我想起来了，为了保护行人，引擎盖的设计也变了不少。六代宝马三系的车头就有个曲面，但引擎盖的高度改了，好多车的前脸实在难看。嗯，也不是所有车做大就变丑了，现在的车用更大的轮胎，紧凑级都是18寸轮毂起步，尺寸变大的同时，加工技术也提升，能做出更深的线条和切面，把多余的肉藏起来。宝马、英菲尼迪那些凹面设计，要的是动感和光影效果，还有各种大溜背，不仅降低风阻系数，也让车看上去更舒展。也是，厂家都宣传流线型、侧面曲线之类的，车身变大了，设计师有更多的发挥空间，多加点线条、图形，加进气口，这种风格真的好看吗？有些车的腰线太高，侧面就很死板，窗户也憋屈，好像人把衬衫塞进裤子里，腰带还提得特高。风水轮流转，现在的车都向大发展，说不定哪天娇小骨感的更受欢迎。我觉得不会，我也是。